示一下这个按钮，它主要功能就是调节电流大小，从20调到200盎，360度可以一直转的。然后按3秒的话，就可以固定3.2，还是2.5啊、2.5啊、1.6啊，就是你不知道怎么选焊条的时候，可以用这个功能。然后还可以选择这个简易的哑弧焊，这个枪没有的要自己买。再调回这个 MMA 这里手工焊的时候，按掉取消。你如果平常不用的话，就直接这样调就可以了。